今天我们现在在这个是枣子园，然后我们现在客户他所购买的这一台就是我们欧力库的 RM983，哦，他就是利用这次补助的机会来购买，然后我们可以仔细的看到我们的这个除草效率，哦，真的是非常的快，哦，也非常棒。你要有效率，又要快，又要轻松的话，不错的选择，欧力库，谢谢。